失眠失忆，失语失衡，偏瘫低智，精神分裂，手术后可能会有的后遗症很多，幸运的话我会带着其中一个继续生活。北航，一会儿想点什么保持清醒。想什么呀？想什么都行，都行，跟随便一样，越等于别问我。对这间手术室里的人来说，除了我脑袋里那颗肿瘤，其他的都不值一提。准备好了，师傅。进气，支率正常，血压正常，血氧饱和度正常。复查结果看上去没什么问题。至于你说看到的那些情景是记忆也好还是预感也好，只要是不干扰到你现在的生活，你就不用在意它。术后两年来这些话我听了无数遍了，可他赶不走我眼前的幻象，也改不了我眼下的生活。这没有事了吧？出去了。没事像他这种十八九岁的孩子，就算也没有病，他也正处于叛逆期，让他多跟朋友们走动走动。那问题就是没朋友，现在一休学，连以前的同学也都不联系了。小吴那个病友群你加了吗？啊，加了。小吴那个人可真不错，没事就往我家跑。跟你说，劝这个孩子参加一次活动比登天都难。啊，小梅，我来，出发喽。坐好，来，张嘴。来，哎，对了，爸爸你也吃吗？不是爱吃，你老是不吃饭。他啷个晓得嘛？来，我刚才还在外面吃的不？你们少的不着饭。妈，好想你的饭，我也想吃了。那你今天好好做检查，晚上我就带你去，要不要得？要得。好嘞，吃大口，吃大口。
你好。再给五块，超时了。才超了五分钟，小伙子，不要票了啊！超一分钟也是超。我卡着点来的，那前面磨蹭半天。我们都是电脑计费的。那你们这就太不合理了，那得别人磨蹭你记我费。我们一个因照顾我升职未遂的财务人员，太不合理了。半辈子都在致力于省钱，真的没现金了。你看，可以扫码。你们这没网啊？你们这个没网啊？你看没网，不是你这啊？这扫这扫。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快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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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啊。妈刚才怎么样啊？浪费3分30秒，妈。一个月30天，工作167个小时，10020分钟，我每个月工资5500和每分钟5.4。上班3分钟挣1.89块，那我刚才可赚了5块呢啊！我一癌症病患者有多少3分半给你啊？那钱患者，人医生不说了吗？你这病复发率很低的。导航，吃饭了，快点。嗯。我爸，一名普通单位的普通科员，自我得病后醉心雕刻，水平在艺术品和车祸现场之间疯狂游弋，以一己之力展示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现在萝卜3块钱一根，你知道吗？萝卜3块，可是投入到这个作品的人工成本和实验成本就不止3块啊。还有审美和思考，这是格物致知。你得出什么来了？胡萝卜水分没有白萝卜大，纤维粗，不好下刀。那就拼吧你！你能把这个水给儿子分一半就行。饱了。你等会儿，人今天医生说的你听见没？少玩会儿手机，多出去跟人交流交流。你好，我叫魏一航。挺好啊，然后呢？要不要看看我的脑部肿瘤切片啊？帮我拿一下。哦，快，小吴来了。小吴来了，你闪开。吴小妹，肿瘤医院对面假发店老板。抗癌病友群群主，心灵鸡汤中的高汤王，自称是我朋友，实则是我妈的头号劲敌。不吃了，不吃了。我沏茶去。群里圈你也不回。阿寇的追思会，你得去吧。洗手了吗？阿寇，你认识的，在我那儿。买那大波浪那个，玩 cosplay 那个，我们都商量好了，不弄沉重的，就给他弄一个 cosplay， 洋洋气气的。我不会啊，我给你个假发套，你一戴，意思意思就行了，行吗？他去，他肯定去。哎，别怪他，来来来，快喝茶喝茶。哎，小波，你跟阿姨说说，那孩子怎么走的呀？扩散了。哎，那孩子手漏嘴了，是吧？那可不是嘛。哎，不是说已经切除了吗？人刚才小吴说了是扩散了。手可不是切成的。是啊，那是不是定期复查？他应该是定期复查了，但是这东西说不准。回忆，还是幻想？过去还是未来，我总是能看到那些画面，在他们口中只是术后产生的幻觉。只有我确定，一定有重要的事情在等着我，一定有个地方我必须抵达。只是在证明这一切之前，我得当一个
方面迁到这个南郊之后，有可能方便，有可能不方便，但是没关系，以后咱们就认识了，你可以有事联系我。两位，这是我的名片，我叫吴小妹，小是破晓的小，妹是优美的妹，因为我是早晨生的，所以叫吴小妹，欢迎你们后常来。嗯，稍等，稍等，快稍等。你先上去，一会儿我去找你。打开自己啊，听见没有？啊！喂。哎，我忘了嘱咐你了，你今天碰上聊得来的朋友，你就主动跟人加个微信什么的啊。哎，哎，你先等会儿啊。人家老说我不正常，你再看看这帮人，你就知道我有多正常了。我给你打开视频，你看一眼这群怪胎。阿寇基，到现在我都不知道。你到底比我大几岁啊？每次问你多大，你都我十八，我十八，我就是十八。哼，这次好好留在十八岁了。哎，我也不知道说什么了，我跟你吹一段吧。你看看啊，脑袋上顶一紫毛，穿着衣服也不知道干嘛的。你看啊。不好意思啊，哥们儿，手机掉下去了，我拿一下啊，马上，马上，马上，等会儿，等会儿。你瞎忙什么呀你？真有。喂，儿子，我觉得这些孩子都挺可爱的呀，你怎么说人是怪胎呢？你这孩子你。妈，你先挂了吧啊。喂，我听不清，你再说一遍。妈，我说你先挂了吧，我现在没法跟你讲。等会儿你赶紧挂了行吗？我再跟你说一遍，甭管别人是不是怪胎，你一定要注意礼貌，态度热情，面带微笑啊！你记住大夫跟你说的，你现在最重要是什么？是多跟人交流。知道了。哎，行了行了，排到我了，一会儿我去接你啊。你妈不让你讲礼貌吗？谢了。谢了。对不起。热情呢？微笑呢？妈宝。姑娘是不是也是参加你们这次会的呀？她不是呢。姑娘，你是不是车坏了呀？你穿这身热不热呀？还成，这我爸店里搞活动时候买的。我也不会 cos 就直接买的出来。你爸开店的呀？修车行阿姨。我看你俩是不是差不多大吧？啊，你看路。哎，我知道。姑娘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马小远阿姨。哦，儿子，自我介绍一下，快。儿子，哎，我知道啊。你好，我叫韦一航，要不要看看我的脑肿瘤切片呀？行啊，姐姐。二姐，二姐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五岁就二姐了，好吗？哎，阿姨，前面停就行了。拿切片这种事儿装酷，挺没劲的。谢谢阿姨。哎，拜拜，妈宝。儿子让人给怼了，别笑了，什么啊？啊，行行行行。
水。榴莲，还有最重要的白花蛇草水，这是小晴给我的失恋水配方，她说这是失恋的味道。走你。怪我，怪我，怪我，怪怪怪我！啊，敲门了一个，看吧，看吧，看吧。爸，嗯，我那个，儿子长大了。那等，我们没长大，不理想那样。妈都懂。病友群有张鹤松老师的分享会，这可是我发了十几封私信求人家来的，拜托大家千万不要迟到哦。嗯，来。玉我有一句名言，叫“尝尽五味，而生无味”。有很多朋友跟我说啊，说张老师，你知道呀，这第一次参加这种活动吧？又不错。每次我听到这样的说法，我很汗颜。我何德何能？我非常喜欢和大家来分享我人生智慧的结晶。与此同时，我也愿意从各位的故事里面汲取营养。第一种滋味，肝。我来，您来。我姓杨，长期做化疗，住院的这几年呢，什么都没学会，只是这个排技啊，是真正练出来了。我的病是恶性骨肿瘤，就是俗称的骨癌。听说每100个乳腺癌患者里就有一个男的，就这个我中了。这个字有没有意愿留一下？100人还能得到我亲笔签名的这本书。这个字儿我带走了。带走。哦，谢谢。我最喜欢封底那句话。哪句？病中期待奇迹。嗯，与癌细胞化干戈为玉帛。你的生活一定会虎进甘来。小伙子，我一直在观察你，有话要说，对不对？鼓励一下。虽然还没有人分享过，来向前一步。你们不会真的信这些吧？你们觉得他真的关心你们的酸甜苦辣吗？说什么期待奇迹，哪有什么奇迹啊？我能接受的奇迹是一觉醒来这一切都不存在，这肿瘤它压根儿就没来过，咱不用一分钱掰两半花，咱也不用半夜疼得连觉都睡不着。哎，小伙子，我们这可是病友会啊，就是要互相鼓励才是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要是互相鼓励，癌细胞就能被消灭，那我第一个报名。也不知道谁请来这么一大师，这不就是一骗子吗？你怎么说的？过分了啊！我就想看起来健康点儿，不行吗？我想看起来正常，不行吗？对呀。疼在咱自己身上，没必要演给别人看，更没必要假装正常。
赶紧走吧。喂，你好。癌症对你来说就是装疯卖傻的资格是吗？你这么不在乎别人，不也穿得人五人六的假装正常人吗？你要有本事的话就知行合一，现在就把衣服脱了。你这纯属抬杠了啊。我就问你敢不敢。各位，小韩啊，他不是那意思，孩子还小啊。张老师，咱们继续分享好吗？走。这就完了。继续吗？呀，回来了，怎么样？今哎，过。大姐，别再掐了，再掐你没地儿。那不掐能行吗？你看这都烂的，它是没力呢，这不能烂的都卖是吧？是，来，我给腰一下。哎，好嘞。喂。喂，好吗？你今天怎么没来参加活动啊？你谁啊？马小远。麻烦你啊。啊，多少钱？不认识。就上回让你脱衣服那小姐姐，25万。什么事儿？说。哦，是这样，上次我一朋友去参加张大师那活动，听了你发言，对你特感兴趣。他们要拍一个抗癌纪录片，想采访你一下。没兴趣啊。哎，帮个忙呗，别因为咱俩的过节耽误了大事儿。这片子一旦播出，会影响到很多人。打住啊！咱俩那不叫过节，咱俩那叫不共。不叫过节就好。那明天下午3点半，我去你家，不见不散啊。我在群里加你了，你通过一下吧。我还没跟你说。喂。每个人都不是一座孤岛，虽然病痛让我们彼此距离更加遥远，但分享和互助就是联系我们每个人的链条。我们要和癌症化干戈为玉帛，我们要和……停一下。别紧张，不用负担，按内心的想法说。这就是我想说的。这种别人都说过了，你就把你那天分享会上说的那些再对着镜头说一遍呗。明白。我说你怎么来找我呢？合着你们拿我当反面教材呗？哪有什么正面反面？让大家听到抗癌知识不同的声音啊。我不是抗癌知识，没声音，那能走啊？知道你们喜欢这个，我一大早跑去玩具店给你买的。这个片子吗？马小远，你们耍我玩的是吧？这杯叫不共戴天，你把它喝了，我给你这面子。你看我直播了，我碰巧看着了。你关注微博了？我
所以你知道张大师是我请来的？老孙，咱们撤。哎，不好意思，阿姨给您添麻烦了。没有，不麻烦，不录了。嗯。番茄酱、酸奶、韭菜花、白醋、陈醋。今天办了一件没脑子的事儿，没考虑到某位同学的感受。甘愿受罚，你的不共戴天，我干了。你好，我找一下马小远。不好意思，我问一下，马小远在家吗？石刚，你动了，你动了啊！我没动啊！你一会儿这俩车门漆，你喷。不是我真没动啊，老板。众目睽睽，光子他动没动？动了。我看得真身的，老板威武，动了，他绝对动了。君子游戏，愿赌服输。动是有什么不敢好呗？你仨都给我散了，成天就知道瞎闹，干活去。订单都晕了，你听不到啊？还抽？今天第一根。老马，你什么时候能长大呀你？等我一下啊，我洗个澡。去我办公室懂吗？你们两个是咋认识的？病友。你什么病啊？我脑子有病。那不碍事儿。您是马小远父亲吗？怎么，看着不像啊？像。你觉得小远怎么样啊？我觉得他挺和善的。行，瞎话都不会编，这我就放心了。去，给我贴外边去。我拿什么贴呀？看看你的口袋。Magic。
随便坐。你没掉头发吗？都十几年了，早长出来了。嗯，现在应该没事了吧？嗯，就是阴天头上那位置有点酸，其他我倒也没什么，定期复查呗。其实我也没觉得张大师有多好，但是能给别人一点坚持下去的念想也没什么不好吧。为了少受点头，吗啡都打了，还不让喝口热鸡汤暖和暖和吗？我是觉着生活中谁要是把什么道理都说了的话，准是一骗子。老张他不是你想那样，他不是骗子，他也是个可怜人。算了，不说了。走吧。就这好处布置给我。老板，两瓶汽水。哎，好嘞。那个，我妈说吃这些容易致癌。你不是已经有癌了吗？春花秋月何时了？啤酒藏腰小烧烤，来，一度共度。咱这是去哪儿啊？前面路灯都没了。到了你就知道了。那围墙里就是野生动物园。我跟我爸经常来这儿。你妈呢？没什么印象，她走得早。癌症30%来自遗传，你不知道吗？咱这儿三更半夜的，什么也看不见啊。可以听啊。关着呢，你紧张什么？没紧张啊。有点冷。这是什么呀？斑马。斑马是这么叫的吗？我也不知道，瞎猜的。鸟。那是猴子。这点猴子早睡了。那鸟不睡吗？哈士奇。大哥，那是狼。知道，逗你呢。不好意思，穿事多了。哎，这你会吗？嗯？听说很多人开颅手术后突然会说好几种语言呢，我就是不会这些。你会什么？我能看到未来。你不是认真的吧？自打我做了开颅手术以后吧，
我就总能梦见一片湖，然后湖旁边呢就还站着一姑娘，然后吧我就特别想看清她的脸，就是阳光太刺眼不太看得清。你说的这些一定是未来吗？没准是……你别跟我说是幻觉啊。没准是平行时空呢。哎，你相不相信有一个地方肯定有一个没有生病的你，然后正常的上学毕业，做了一个小探险家。你怎么知道我喜欢探险的呀？登山手册，户外绳结，你桌上摆的不都是这些？反正也出不去，我瞎看着玩呗。生病之后觉得也就剩这半条命了，就特想体验点不一样的。什么叫半条命？我发现你说话真挺丧。从小就丧，学习不主动，劳动也不自觉，吃饭呢我都不带劲，睡醒了吧我也没精神，幼儿园也没得过小红花，小初高呢我也什么奖状都没拿过。没拿过小红花的小朋友也太可怜。无所谓吧。那个，下次我请你。你往前走，然后右边有小岔路，你是个上坡。放心吧，到了给你发微信。真是，哎呀，睡了，赶紧睡了。我给你发那文章你看了吗？抗癌蔬菜前十重新排名了。他们这行现在竞争那么激烈啊。你少废话，赶紧给我打印出来贴冰箱上去，回头照着菜谱做。弄这个煮吗？五十，我总算明天还跟着小姑娘出去。赌。来，有多远滚多远。本名马小远，
这是我跟你说的韦一航。你好，吴亮，微博 ID 冒险家小吴。小吴超火的，粉丝好几十万呢。我知道，我看过他视频。这姑娘特执着，连着给我发了几十条私信吧。你的情况我略有了解啊，喜欢户外运动，多少年了？我算不上喜欢，就没事瞎看一眼。都去过哪儿啊？我哪儿也没去过，有病，走不了。小吴可去过好多地方，独穿过贝加尔湖无人区，不养攀珠峰，还有那个……那些都是网上瞎写的。不过我确实去过一些很特别的地方，您有什么想了解的或者是特别感兴趣的，都可以问我。我特别愿意跟你分享。他可能有点害羞。我没害羞啊。慢着行。说的跟你多了解我似的。咱俩才认识几天啊。其实我挺了解你们这群体的。心里都装着远方，可又哪儿都去不了。如果换成是我啊。可能一天都活不下去吧。来，加个微信。哎，我扫你吧。嗯。哎，你是每天都撸铁吗？有氧无氧结合着，维持一下体能。嗯。哎，我试试那个行不行？可以啊，我给你减点重。不用了，就这个。哎，你干嘛呀你？我不干嘛呀我。我还给你捡点吧。停。不用。你们俩逞什么能？我逞能还是你逞能啊？你天天找人来围观我，你是不是特喜欢安排我呀？我是看你天天这么丧，想让你开心点儿。让我开心？你让你自己开心吧。小吴去过好多地方呢，无氧攀珠峰，你乐的你牙后面那虫子眼我都看见了。韦一航，我大半夜给人家发了好多封私信，人家还答应见你一面，真是好心当成驴肝肺。是，你不提我还忘了问了。你是不是特喜欢写私信撩别人啊？我明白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明白什么了？反正我就是明白了。你别说半截话啊，你把话说清楚。你吃醋了？我这么明显吗？今天学完了吧？出这趟啊，不用等我了。你又要出什么幺蛾子呀？我想了一下，虽然咱们走不出这个城市，但是还是可以体验一点不一样的。这户外达人的一手游记，咱们可以按照他们这个来个高仿。今天第一站，南非甘斯拜海滩。哥，太傻了吧？
考虑傻不傻，小孩只考虑好不好玩儿。留着你这半条命，好好感受一下吧。夜晚的干丝柏跟其他美丽的海滩并无二致，微风掺杂海水的新鲜，海鸥在头顶盘旋，海浪打在礁石上，细碎的水花朝面颊扑来。当你沉浸于在美景当中时，别忘了你是在跟大白鲨共享这片海滩。这次是北极呗？不是，是南极。有什么区别吗？请问？你看。飘在地球的肚脐，死海，熟悉的落日好像也有了抑郁的风姿，用它的余晖抚慰你半生的疲惫。快点快点，喜马拉雅山脉下的溶洞里，几万年形成的钟乳石上，水滴落的声音。没有风，是亘古不变的地方。走在错落那座大峡谷步道，风谷效应会让你感觉自己像一个随时可以起飞的风筝。这时候你应风大喊，风会把你的声音带到外太空去。多甜！你不觉得这撒哈拉这沙子有股下水道味儿吗？你怎么那么多事儿啊？那大峡谷的风还有股鱼香肉丝味儿呢。你要这么说，上次那冰川溶洞全都是尿骚味儿，你不觉得吗？行了，你该你说词了。我什么字来着？火星大气中的二氧化碳和粒子会吸收长波的红光。所以我们在火星上看到的太阳不是红色的。再这样下去，下次得出太阳系了。而是蓝色的。这声音世界上落差最大的瀑布——北冰洋的天使瀑布，后面的水声会让你与世隔绝。水雾上升起的彩虹，仿佛你替飞舞环游地底的老人实现了梦想。想过你姥爷这是什么样？妈，我能不能躲到那会儿都不一定了。又开始丧了。来，干嘛？带你体验一下老年生活。快点。像他们一样老去，似乎不再是遥不可及的事儿。
快尝尝这豆腐呢，我从小就在这吃。见不及刀，这打印点击还能被剪？那你送给我们呗，我再给你打印张新的。那倒不用了，这方上刀洗了，俺就不干了，那也没用了。怎么不干了？回老家了，孩子在家好几年了，俺得回管呢。喂航。这个部位的阴影现在我们也不能确定，还要等其他的那些检查结果都出来之后，我们才会下最后结论。不是明明已经稳定了吗？怎么又什么时候出结论？复发是整个癌症治疗过程中不可回避的一个阶段。不过你们也别着急，就算是问题大这个。妈，你能给我点钱吗？要多少钱啊？一万吧。要那么多钱啊？要干嘛？我想去徒步，得买点装备。你现在这种状况要去徒步，咱不要命了？不给算了。我是说不给吗？我那意思是说，你说你现在这种状态。别说了，我不想听。行行好。你孩子生病了吗？他生病了吗？不是，你有胳膊有腿的，你不能好好找份工作，好好去养活他呀？不行吗？什么呀，这是。总是变着花样告诉我，除了病痛和怜悯，你什么都不配拥有。远方和希望都与我无关。祝你生日快乐。趁着这小嘴儿甜的，把那个给我，给小航。对，给我妈。小航让他自己做，自己弄，您甭管。我来切，我来切。对对对，你少吃点。好好，嗯，快动筷，大大家嫂子，吃啊。我要三丁。啊，哦，对的，去，没事，那个小航，你带晨晨去厕所。妈，你别去，你不管了，去吧，哥哥去吧。来来来，吃菜。哦，别招了，别来嘛。好，这个啊，好，这个不加了，好。嗯，大哥，嗯，你自己得悠着点身子呀。嗯，没事，老毛病。不行，让老黄约一下，你去做个胃镜呗。嗯，不用，就是个胃溃疡，没事了嘛。哎，嫂子，啊，结果什么时候出啊？哦，这几天就出了。哦，嗯，哥哥，老大，你们就放心的给孩子治病。要是钱不够啊，就把我那套房子卖了。我去住养老院，正好跟街坊那几个老姐们凑一堆儿。说什么呢，妈？卖房也是卖我们家的，你唱什么？你那个房子是人家航航老爷留下的，
又是单位的房子，你怎么卖？那卖我的，哪能让您住养老院啊？要是卖完钱不够的话，小妹，你们家顶上。嗯，咱们是一家人，就算是砸锅卖铁啊，咱们得把孩子病治好。对，哎，我哥，你哥，哥，老怕什么呀？哥，没事，没事。哥，放心，还有我们呢。啊，别这样。电话不接，微信不回，我以为你变成什么样了呢？还成。你怎么了？没事啊。你什么态度呀？俩字俩字往外崩是吧？多谢探望，慢走不送。我知道，等检查结果是最煎熬的。心理压力也大，要不这样，我给你介绍一个朋友，他是做心理咨询的。打住啊！又想安排我是吧？我心里有病，我知道。但是你总这么上赶着安排别人，你是不是也不太正常了？咱俩呢，都先把病治一治，治好了再联系。是稀罕跟你联系。我给玲玲唱上一首《驼铃》，希望玲玲战胜病魔。好，来，老杨。送战友踏征程，默默无语两眼泪，耳边响起驼铃。想什么呢？阿山还没来啊，最近真没来。其实我没有得过癌症，是我爱人得的病。我们从外地转到这儿来治病，开了个假发店维持生活。我爱人是个很乐观的人，他的乐观感染了很多人，才有了这个病友群。后来他走了，我就把这摊接过来了。这些年我一直在跟这些在死亡边上挣扎的人打交道，我有了一点点感悟。人不管有病没病，有胆没胆，活的是个精气神，老这么丧着可不行。
事儿啊？你喝酒了，你快进来，别站在雨里。你怎么把我给屏蔽了？你不是说咱们治好病再联系吗？我的病治不好。几年别装啊，你蹭我酒劲还大，你让我先说。唐小远，我这个人走路喜欢挨边走，我坐公交车我必须得坐在最后一排，我去饭馆我必须得打角坐，我不想跟任何人产生联系，我怕任何人注意到我。这是为什么？因为我怕我刚把我的真心掏出来了，我就死了。我怕我放不下他，他也舍不得我。可是偏偏你出现了，我所有的规矩像不响不臭的屁一样被我给放。我每天早上自动从床上弹起来，我就想着赶紧能见你一面。我晚上我躺在床上，我必须得把咱俩的语音挨个听一遍，我才能睡得着。我把你朋友圈里的每张自拍，我放在跟像素格一样印在我脑子里。我像初中生背出师表一样，我把你说的每句话我都记得滚瓜烂熟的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突然觉着，我好像忘了一件什么特别重要的事儿，我怎么都想不起来了。再直到那天，我晕倒了，我才想起来，啊，原来我就是一癌症病人。我他妈就是一癌症病人，这是上天在提醒我，一个随时会挂掉的人有什么资格去假装一个正常人？上天就是这么不喜欢我，他只要一见我过得舒坦一点，他就立马把我的生活调成困难过的。那你觉得上天喜欢谁？你看前面那个奶奶，原来最爱跟人显摆小孙女长得快，可就在快要上幼儿园的时候，小孙女就被人拐走了。奶奶满世界找了三年，学了上网和录视频，每次下雨她就等在路边，等雨停了把电线杆上的寻人启事用一张新的盖上。那个小张哥就比你大三岁，负责这半条街的外卖，他天生聋哑，只能用别人帮他录好的音频跟客户交流，经常被买家投诉，还被醉汉打伤过。你觉得上天喜欢他们吗？他们一直在跟生活死磕，而你呢，只会唧唧歪歪。上天专门难为我，别人放不下我，你有那么大魅力吗？从五岁就打靶打靶吃药，那会儿我就知道活着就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。你不要以为你当个丧人很酷，我告诉你，你那不是丧，你那是怂。小远，又想狡辩是吧？我喜欢你。啊？我说我学会这个了，这个还有这个，
你是小远爸爸啊？孩子他妈是吧？是马大哥是吧？不好意思给您添麻烦了。不麻烦不麻烦，是这么回事啊？我呀，胳膊摔了，去换了个药回来，大老远了就看见这个雨里边啊有两个人，哎，又搂又抱的。我仔细一看，哎，这不是咱家孩子吗？我不是反对他们俩谈恋爱，你说有什么事不能到屋里边来说呀？啊，都是开过瓢的人，在雨里边淋出个好歹来，感冒发烧的，知道吗？看什么看？啊，现在不说阴天下雨脑袋疼了是吧？我听说你还喝酒了。你下次能不能提前打个招呼？你什么叫下次？这还下次啊？怎么会有下次？你心里有点数、哎。行了行了行了，给您添麻烦了，实在不好意思。你说这，来来来，抽一个。你们两个在这儿好好反省反省。哎呀，我觉得，您这修车厂这规模真不小啊。那这也没什么规模，就这么大点地儿。那这边能修车，上面都是孩子住的地。工作住在一起，我就给你送上。我带你到办公室参观参观。好好好。哎呦，这是规模真不小、啊。以后洗车修车就到这儿来。哎呀，太好了太好了。哎呀，真的是。以前真是不知道啊。啥意思啊？小红花，想你，你人生第一回积极主动。知道那个壶在哪儿了？我跟你讲，我绝对是个天才。我问了早餐店老板，菜单是在哪儿打印的，然后从打印店又找到了背景图的原图，居然就看到了摄影师的水印。然后你查到了摄影师的微博，开始发私信。对了，那个壶啊，青海啊，你也发私信了？我失踪软件一扫就查到了，好吧？那你怎么一点都不激动啊？你不想去了？我当然想去啊，我妈不给我钱怎么办？哎呦，钱的事儿当然要自己自足了，要的哪有挣的香啊？纯手工创意童趣百搭手表，一口价80吧。纯手，就这玩意儿80块钱啊？这是我自己编的好吗？那我爸亲手雕刻的后现代四不像风格大公鸡，怎么着也得300吧？这个得350。靠！太黑了吧你！我又没强买强卖，愿者上钩呗。今天星期几啊？星期天啊，怎么了？没事。今儿不是不上班吗？啊，单位突然又召开那个什么总结大会，哎，从下午一直开到现在，饭口也不让吃饭，哎，饿死我了。啊，正好，我这刚煮碗面，还握了俩鸡蛋。不用，你吃吧，我一会儿再煮一碗。我不想吃，我刚煮完了没胃口。你吃吧。
给你拿个榨菜啊。啊，行，有人想吃点什么，我再给你弄。那给我吧。这有一缕头发，叔叔帮你剪一剪。妈扫好了啊。哎，好嘞。好了好了，好看不好看？好不好看？哎，哎呦，好看了啊，漂亮了。来，哎呦，谢谢叔叔。不客气，谢谢啊。哎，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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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。你怎么来了？来复查的吧？没有，路过。顺便来问你点事儿。问我点事儿？什么事儿？你朋友圈发的那个试药志愿者怎么报名了？哦，那个是做医药代表的朋友发的，我帮人转发，帮忙。你要干嘛呀？啊，那我一朋友托我帮忙问问。朋友？就是也算不上朋友，就是打游戏认识一哥们儿。他们给钱吗？给钱，每次都给。不过他们得筛选，这次好像试的是什么精神类的药物。啊，那我那哥们儿太合适了，我一直怀疑他脑子有点问题，一打野吧红蓝都不拿，就到处跑着抓人，一到后期就废。你说的什么我也不懂。这样，我帮你拿个名片。不是，人家试的是药物的副作用，不是真的找精神病人。知道。这儿，我拍个照发给他，让他自己去问去。哎，好，谢了。枸杞跟西兰花，新 CP 啊！你是不是有什么事要跟我们说啊？本来打算过一阵再告诉你们的。我呢，找到我做手术的时候看到那片湖了。我想跟马导演去一趟。哪来的钱去？我把我那些限量玩具在二手网上卖了一下，然后马小远也凑了一些，应该差不多了。跟我扯啊！你们凭什么翻我抽屉啊？我再不翻你抽屉，你就把自己吃成个神经病了！你，吴小妹说的吧？成，真成。你不用这么瞪着我，我已经成年了，有独立行为能力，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你要是想用钱，你可以找我们要，你不能拿着自己的身体做。我已经够拖累你们的了，这次我想用自己的方式完成自己的愿望，不行吗？什么方式？威哈，我告诉你，你的身体不光是属于你自己的，还是属于我们的。爸，你看看啊，从我生病以后，咱们家换过一样新东西吗？桌子腿早就站不稳了。还有你手机啊，屏碎了都没地儿给你修。你们俩下班以后，一个去掐菜叶子，一个偷着去开专车。这个家以前不是这样的，我也不想看你们这样。用你操心了，
我们乐意。我不乐意。我不想看你胃疼睡不着觉，连胃镜都舍不得做，还有我妈为了两毛三毛跟人软磨硬泡的，还有我奶奶这么一大把年纪了，得靠卖房子来填我这个无底洞。你们这么不顾一切来救我的命，只会让我觉得我是个负担，我一点都不感激你们。我再不逃出去喘口气，我还不如去死。骂也骂了，气儿也撒了，该回家了吧？我今儿就在这儿住了。那你下楼跟你爸说一声。不去。那就别在我这儿住。起来，起来。你以为我特想跟你这儿住是吗？要不是你多那两句嘴，我能有今天晚上这事儿吗？我为什么多嘴？你不明白吗？你拿我当过朋友吗？咱俩连朋友都不算，你跟我说这些，什么意思？是，咱俩当然不算朋友了。但是我的闲事你一件没少管吧？那是因为我跟你爸妈是朋友。你别以为我老去你们家是多稀罕你，我是觉得他们不容易。早在你第一次来病雨群之前，他们已经来过很多次了，怕你不受待见。挨个跟人家托付，说你这儿好，说你那儿好，你在这儿得罪了人，他们陪着笑脸替你去道歉，大伙是心疼他们，不跟你计较。我曾经也是病人家属，我知道那种感觉。你得病了难，周围的人更难。小韩，你今天晚上想住这就住这吧，我把药给你带来了。这个小的和这个红盖的要一起吃，一次吃两粒啊。隔半个小时再吃这个大的，这个是新开的药，容易忘。爸。爸，大小也没通过你，你知道。老了老了，学会读书了。怕你生病啊，爸就听过他这个死字。先把你胃病治一治吧。单位下周就体检，专门给我约了胃镜，你甭操心。你呀，得去干点你这个年纪该干的事，多出去看看，多走走，
不过什么时候能去得大夫说了算，成交吗？从这些检查结果上看上去没有明显的复发迹象，只要坚持吃药，强度不大的旅行可以承受。谢谢刘主任啊。谢谢了吗？儿子挺好啊，没问题。你说这个，我说汽笛声，开往远方的火车就要出发了。嗯，不在他身上画记号的话，混在一起就不知道自己的羊是哪一个。湖边的女孩是我吗？是啊。这么肯定？要不是遇见你，我都不知道那湖在哪儿。那你已经知道了，你就可以带别人去啊？不可能。我累了，先睡了。辗转多地后，火车在一个陌生的站台停了下来，直到把小远送上救护车，我才意识到那也许是我们离未来最近的时刻，而未来会发生什么我不知道，我也不想知道。一个人跑就行了。那个总是没正形的老马，那个总是孩子一样的老马，是吧？一夜之间就变成了一位沧桑的父亲。
桌上有个硬盘，里面有我从小到大的照片。抽空你帮我洗出来吧，给我爸留个念想。怎么出去一趟回来比我还丧啊？有病咱就治呗，咱们一起干翻癌细胞。我累了，你走吧。你看看你批评教育我的时候特一套一套的，怎么换自己也怂了呢？你好，以后你也别来了。过两天我就要剃光头了，会很丑。别人不懂我，你懂我的，对不对？这个位置是无法下刀的。是扩散了吗？颅内空间太小。林大夫，你等一下。年轻人癌细胞生长速度非常快。什么后果？现在说后果还早，还有其他的治疗方案。他都已经痊愈这么多年了，您怎么没早发现呢？他不是一直都按时复查呢吗？上次复查就不太好，他没告诉你吗？李大夫，你看我妈这片子刚出来，要不然您先帮我看看行吗？你他妈着什么急啊？赶着去死吗？操你妈！怎么了？是我没墨盒了？大夫说，得你们这种病的小孩都长得可好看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你像这么大的时候，胆子可小了，怕涂口红的阿姨，怕灯光暗的走廊，连柳絮飘起来都给你吓得直哭。随我爸爸。年轻的时候怕黑，怕冷，怕虫子。生了人以后就慢慢的变得天不怕地不怕了。其实也不是，生你以后怕的更多，怕你生病，怕你挨欺负。真是一辈子哪那么一帆风顺啊！啊，能生个孩子，看他慢慢长大，没有自己的想法的，那种幸福怎么形容呢？哎，就像你们打游戏赢了以后说的那句，美滋滋。那你现在怕什么呀？失去你呗。
那你怕什么样的？我怕被人骂我妈宝。不是，你怕失去他。爸，如果有一天我真的不在了，你跟我爸想过会怎么过吗？以前总觉得我会是那个最先离开的人，却曾没有想过有一天我也会害怕失去一个人。小圆怎么样？丧，特别丧。我去了好几次，他都不见我。记得我跟你说过，这个病入群是我爱人的主意。他鼓励过很多很多人，可谁都不知道他是自杀的。就楼下那个小储藏间里，我发现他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。他挨了那么多疼，吃了那么多苦，每天带着人喊我不怕病魔，我能战胜他，他居然放弃了。我也是个傻逼，为了给他凑点钱去跑生意，把那复发诊断书落屋里了。被他看见了，都以为我接这个病入群是出于好心，我自己知道。我说这些就是想告诉你，再乐观的人也有绷不住的时候。陪着他，别让自己后悔。好了，吃饭，不说了。来，趁大家喝美了，跟大家说两句。那个，其实今天这顿饭呢，是想跟大家告个别。我也出来好几年了，我得回去伺候爹娘了。不是，你的意思是咱们今天吃的这是散伙饭吗？我撤了，全不散。把咱大爷大妈接过来不行吗？这对呀，我们抓不住哪儿？住我那儿，那肯定有。那有人找来吗？行，你就走了。那是我哪行啊？他是不是得有自己的生活啊？别吵，别吵，大家别吵。咱们这个群相亲相爱那么多年了，咱们聚是一团火，散是满天星。咱们这个群的精神，大家不能忘了吗？来，喊一个。哎，我不怕病魔。我能战胜他，我不怕病魔，我不怕病魔，我能战胜他，我能战胜他，我不怕病魔，我不怕病魔，我不怕病魔，我能战胜他，我能战胜他，我不怕病魔，我不怕病魔，我能战胜他，我能战胜他，我不怕病魔，我不怕病魔，我能战
战胜他！我能战胜他！我不怕病魔！我不怕病魔！我能战胜他！我能战胜他！我们真的不怕病魔吗？我们真的能战胜他吗？我心里充满了疑惑，我只能跟着呐喊，为马小远，也为我自己。先生您好，您的外卖。我没要外卖。这订单上写着呢，红烧牛肉饭送到整立医院门口，就在马路边上那个父亲，好像是您女儿点的，您看一下。就你上次问我那个问题呢，我跟你爸也讨论过好多次了。但是当你面吧，不太好回答，所以我们就想干脆就给你拍个视频吧。拍视频这主意是我出的吧？你说正事儿。就是假装你现在已经离开我了。呸！敲木头。行。假装你不在了，又赶上周末，我和你妈妈就把这个一天的行动轨迹都记录下来了。你慢慢欣赏了。
看见你妈了，正在这白活呢。这些人那个家庭情况和咱们家都差不多，你妈说这是大家一起抱团取暖。问题是我一点都不冷，我抱什么团啊？北京，来来了。哎，儿子，你看见了吧？你看你爸，嫌我笨，自己找了个新舞伴就把我晾这儿了。谁爱跟他跳似的？你快点回去，跳跳你！先别拍我们，你拍一下那个灯，那个灯变绿了，然后你再转过来拍我们，好，没问题。绿了。拍下来了，拍下来了。你妈非是这个，这能吃吗？这受罪来了，这是。微辣啊，就微辣。航航要来，我们就眼中辣，你吃不吃吧你。服务员，给我来盘冰。要什么冰？要点醋，醋解辣。来点醋啊。人活着都会经历失去，我们都害怕失去，但是面对这种害怕，最有力的反击就是认真活好每一分钟每一秒钟。我跟你爸是如此，你跟小远也应该如此。哎呀，今天的最后一个环节。嗯，愉快的一天结束了。嗯，你是不是没洗脚啊？哎呀，你快点，我让你洗就洗去。这好好又不是不知道你脚臭，快点洗。从失恋水到不共戴天，从烧烤摊到情海之旅，咱俩喝过的都在这儿了。我管他叫义无反顾，我干了他，你就永远都是我的人了。你干嘛？从今天开始呢，
天天陪你睡了。你以为你在拍偶像剧啊？那你就当我在拍偶像剧呗。快给我滚，幼稚。你是不是出发之前就已经不舒服了？嗯，头晕过几回。那你为什么不说呀？你去偷着吃药不是也没跟我说吗？我是怕我说了你就不跟我去了。我是怕我说了你就不带我去了。我太想成为和你站在湖边的那个人了，可惜我不是，你的未来里没我。你已经在我的未来里了，我们一起穿过了白沙海滩，我们一起漂在死海上，我们还去南极看企鹅。我们一起上学、毕业、结婚、生子，我们老了还在广场上跳广场舞呢。这些我都看到，我就是没告诉你。你骗人！那是我们一起做的傻事，不是未来。大人在考虑傻不傻。小孩去考虑能不能变成真的，你等着吧，今后啊，我带你走遍全世界。那万一我们走散了怎么办？就在人群里举起这个胳膊，我一看到这个小红花呢，我就马上跑过来找你。快点停住！带我出去走走吧。你干嘛？怕了吧？我怕什么呀？我听说死的时候会看到很明亮、很温暖的东西。我觉得应该跟你手术的时候看到的情景有点像吧。铁轨已经废弃了，我们要这么一直躺着吗？操！你不早说，我鬼也我了个残的。哎，问你个事儿，你相信有平行时空吗？嗯，半信半疑吧。反正我信，在那里肯定有另一个你和另一个我。不是另一个版本的生活。平时空的事您就别安排了，什么别打岔，我认真的。行，你继续。
那天之后，我一直陪在马小燕身边，直到她从我的未来里消失。走以后，我脑海中那片湖也快干涸了。叔叔，你看啊，magic。哎呀，当初学这些玩意儿啊，就是为了哄闺女开心。这世界上要是真有 magic， 那就好了。明天就要交房了。上去看看，随便拿点什么，留个纪念吧。卡夫卡的一生都在苦苦地探求人生的价值与意义，但他至死都无法对他的思考和探索给出令他满意的答案和结论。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，下课。艾维好，暑期夏令营你报名吗？下午截止了。我不报了，我已经定好要去哪儿了。哦，谢了。再见，拜拜。
心中的疑惑终于解开了。如你所说，我曾经无数次看到的画面并不是未来，而是另一个平行时空的我们。那是一个没有病痛和悲伤的世界，在那里陶慧和维江有一个特别健康的儿子，他们几乎没有什么忧愁，对凡尘俗世永远扫眉打眼的。我说没说不让赊账？不让赊账，你又让老李赊账。你这不都是哥们吗？老马和马太太也有一个特别健康的女儿，他们俩每天吵吵闹闹，女儿只能戴着耳机躲清静。坐在医院门口的父亲没有失去他的女儿，他们一起吃遍了世间所有的美味小吃。等在雨中的奶奶也没有失去她的宝贝孙子，她最快乐的事儿就是每天接小孙子放学。汉姑、堂姑到天津，奔东南角，东门观音号，北海楼。还有吴小妹，她是个说相声的，每天练完贯口，准保有爱人给她端上一碗清烟去火的银耳莲子汤。抗癌病友群也从来没有存在过，大家都过着自己理想的生活，简单而美好。有一天早晨，我的太阳也是这样光芒四射地照耀着我的脸。而我和你呢，我们一起奔跑在时间之内，在刹那，也在永恒。我们珍惜每一刻，我们很少说话，但常常微笑。我们跑着跳着，肆无忌惮地生活着，永远都不会分开，也永远不会被惊扰。永远，永远。Thank you.
做的。谁挥霍的时光吗？